家好，这一讲我们来学习钢结构维护结构的安装的相关知识。我们将通过以下两个内容来进行学习：第一，压型钢板的概述；第二，平面彩钢压型钢板的安装。下面我们来学习第一个知识点，压型钢板的概述。工业与民用建筑的维护结构与组合楼板等工程钢结构维护结构主要采用压型钢板、各种紧固件和各种泛水配件组装而成。压型金属钢板是指以一定厚度的金属板经过滚弯形成波纹的板材。压型钢板以其结构特点来分，可分为两类：彩钢压型板和彩钢保温材料夹心板。一、彩钢压型板。在彩钢压型板中，以平面彩钢压型板最为常见，常用作建筑的墙面、屋面的不具有保温隔热作用的维护材料。近年来，彩钢压型板作为模板而与钢筋混凝土构成组合结构，成为楼面或屋面。二、彩钢保温材料压型板。彩钢保温材料夹心板由于其中间加有保温材料，故其具有优异的保温隔热性能，常用作建筑的墙体或屋面。但在此应指出的是，彩钢有机保温材料夹心板因其中间夹层为有机材料，故耐火性能差，一旦着火会释放出有毒气体，而彩钢无机纤维夹心板则无此情况。压型钢板特点：成型灵活，施工速度快，外观美观，重量轻，易于工业化和商品化生产等。压型钢板安装用连接件分为结构连接件和构造连接件。其中，结构连接件是指将板与承重构件相连的连接件，是将建筑物的维护板材与承重结构连接成整体的重要部件，用于抵抗风的吸力、下滑力、地震力等，一般需进行承载力验算设计。构造连接件是指将各种用途的压型金属板连成整体。下面我们来学习第二个知识点，平面彩钢压型钢板的安装。采用平面彩钢压型钢板所构成的建筑的墙体或屋面，只需将其连续的连接成为墙体或屋面，同时要考虑到密封和防水的要求。在施工中要采用一些配套材料，见下表。墙体施工要点：一、按设计的墙筋间距在墙面上画线，并在线条所在的位置按一定间距设置木砖。若是混凝土墙，则应预先埋入8至10毫米的钢筋套扣螺栓，或者采用铺板后使用冲击钻打孔，用膨胀螺栓来固定平面彩钢压型板的方法。二、墙筋设置的方法应依压型板的铺设方向来确定，若压型板纵向铺设，则墙筋要横向设置，若压型板横向铺设，则墙筋要纵向设置。三、在压型板的搭接处和起始处均应设置墙筋。四、如有搭接，则应将上面的压型板搭接在下面压型板的上面，以免渗入雨水。五、墙筋及其他紧固件均应进行防腐防锈处理。六、在拐角、窗口等部位应设置墙筋，以避免压型板悬空。七、在拐角、窗口等部位应注意使用异型板，以期得到简化施工，提高防水的效果。屋面施工要点：一、按设计的领距在已固定好领槽的屋架上画线。由于平面彩钢压型板用于屋面时通常是纵向铺设的，所以领条均是水平方向设置的。二、若屋面需要设置保温层时，则在屋面铺置保温层的行架上将保温层铺置完毕之后再画线。保温层应铺置严密，不得有缝隙，以免造成冷桥。三、在压型板的搭接处和起始处均应设置领条。四、如有搭接，则应将靠近屋脊处的压型板搭接在下面压型板之上，以免渗入雨水。五、
领条及其他颈部件均应进行防腐防锈处理。六，屋面应尽量避免开动，若必须开动时，则应尽量避开靠近屋脊处。压型钢板的连接固定。一，连接件的数量与间距应符合设计要求，在设计无明确规定时，按现行专业标准压型金属板设计施工规程中的规定，屋面高波压型金属板用连接件与固定支架连接，每波设置一个；低波压型板用连接件直接与领条或墙梁连接，每波或隔一波设置一个，但搭接波处必须设置连接件。高波压型金属板的侧向搭接部位必须设置连接件，间距为700至800毫米。有关防腐涂料的规定，除设计中应根据建筑环境的腐蚀作用选择相应涂料系列外，当采用压型铝板时，应在其与钢构件接触面上至少刷涂一道铬酸锌底漆或设置其他绝缘隔离层，在其与混凝土、砂浆、砖石、木材的接触面上至少涂刷一道沥青漆。二，压型钢板覆板与翼岩水平面之间的夹角，当用于屋面时应不小于50度，用于墙面时应不小于45度。压型钢板常用连接方式有侧向连接和长向连接。侧向连接指沿着压型槽长度方向连接，又称横向连接。压型钢板的横向连接方式有搭接、咬边和卡扣三种方式。长向连接指垂直于压型槽长度方向连接，又称纵向连接。搭接部位一般设在支撑构件上，搭接区段的板件设置防水密封袋。搭接方法：直接连接法和压板集紧法。搭接方式是把压型钢板搭接边重叠，并用各种螺栓、铆钉或自工螺钉等连成整体。咬边方式是在搭接部位通过机械锁边，使其咬合相连。卡扣方式是利用钢板弹性在向上或向左的力作用下形成左右相连。以上三种连接方式如图所示。压型钢板按波高分为高波板、中波板和低波板三种板型，屋面已采用波高和波距较大的压型钢板，墙面已选用波高和波距较小的压型钢板。屋面高波压型钢板可采用固定支架固定在领条上，当屋面或墙面压型钢板波高小于70毫米，可不设固定支架，而直接用镀锌钩头螺栓或自工螺钉等方法来固定。屋面高波压型钢板每波均应与连接件连接，对屋面中波或低波板可每波或隔波与支撑构件相连。为保证防水可靠性，屋面板的连接应设置在波峰上。其他特殊部位的构造有：一、屋面保温层的构造如图所示；二、屋脊处的构造如图所示；三、山墙处的构造如图所示；四、岩沟岩口处的构造如图所示；五、变形缝的构造如图所示；六、窗口包角的构造如图所示。平面彩钢压型板的组合楼层的施工安装，高层钢结构建筑的楼面一般均为钢混凝土组合结构，而且多数采用压型钢板与钢筋混凝土组成的组合楼层，其安装施工要求如下：一、组合楼层的构造，高层组合楼层的构造形式为压型板加栓钉加钢筋加混凝土。通过这种构造形式，楼层结构由栓钉将钢筋混凝土压型钢板和钢梁组合成整体。压型钢板用 0.7 毫米和 0.9 毫米两种厚度的镀锌钢板压制而成，宽640毫米，板乐高51毫米，在施工期间同时起永久性模板的作用，可避免漏浆并减少支拆模工作，加快施工速度。压型钢板在钢梁上的搁置情况如图所示。二、组合楼层的施工。一、封撑的设置。因结构梁是由钢梁通过剪力栓与混凝土楼面组合而成的组合梁，
在浇导混凝土并达到一定强度前，抗剪强度和刚度较差。为解决钢梁和永久模板的抗剪强度不足，以支撑施工期间楼面混凝土的自重，通常需设置简单钢管排架支撑或行架支撑。通常采用连续四层楼面支撑的方法，使四个楼面的结构梁共同支撑楼面混凝土的自重，如图所示。二、楼面施工的程序。楼面施工的程序是由下而上，主层支撑，顺序浇筑。施工时，钢筋绑扎和模板支撑可同时交叉进行，混凝土已采用泵送浇筑。铺设至便捷面梁处，一般从梁中间两端进行，至端部调整补缺；等截面梁处则可从一端开始，至另一端调整补缺。压型板铺设后，将两端点焊于钢梁上翼缘上，并用指定的焊枪进行剪力栓焊接。三、压型钢板的栓焊。 A. 栓钉的规格。栓钉是组合楼层结构的剪力连接件，用以传递水平荷载到梁柱框架上。它的规格数量按楼面与钢梁连接处的剪力大小确定，栓钉直径有13毫米、16毫米、19毫米、22毫米四种。 B. 栓钉焊接施工。一、栓焊工必须经过平焊、立焊、仰焊位置专业培训，并取得合格证，才能做相应技术施焊。二、栓钉应采用自动定时的栓焊设备进行施焊，栓焊机必须连接在单独的电源上，电源变压器的容量应在100至250，容量应随焊钉直径的增大而增大，各项工作指数、灵敏度及精度要可靠。三、栓钉材质应合格，无锈蚀、氧化皮、油污、受潮，端部无涂漆、镀锌或镀铬等。四、栓钉焊接要座在施焊前必须严格检查，不得使用焊接要座破裂或缺损的栓钉。备焊母材必须清理表面的氧化皮、锈、受潮、油污等。备焊母材低于负18摄氏度或遇雨雪天气不得施焊。必须焊接时要采取有效的技术措施。五、对穿透压型钢板焊于母材上时，焊钉施焊前应认真检查压型钢板是否与母材典固焊牢，其间隙应控制在1毫米以内。备焊压型钢板在栓钉位置有锈或镀锌层时，应采用角向砂轮打磨干净。磁环几何尺寸要符合设计要求，破裂和缺损的磁环不能用，如磁环已受潮，要经过250度烘焙1个小时后再用。六、焊接时应保证焊枪与工件垂直，直至焊接金属凝固。焊接完成后应进行外观检查。 C. 栓钉弯曲处理。栓钉焊接完成后还需进行弯曲处理，其要求如下。一、栓钉焊于工件上，经外观检查合格后，应在主要构件上主坯抽1%打弯检验，若焊钉根部无裂纹，则认为通过弯曲检验，否则抽2%检验。若其中有1%不合格，得最此批焊钉逐个检验，打弯焊钉可不调直。二、对不合格焊钉打掉重焊，被打掉栓钉的底部不平处要磨平，母材损伤凹坑应补焊好。三、如焊脚不足，可用合适的焊条进行手工焊修，并做弯曲实验。以上是今天介绍的全部内容，请大家理解并熟悉压型钢板的概述、平面彩钢压型钢板的安装相关知识。希望大家对这节课的内容进行理解性记忆。谢谢大家。